用复制格式功能，将各系列名称套用与时尚流行系列相同的格式，将各系列中的产品明细套用到时尚流行系列产品明细相同的格式。先选取时尚流行系列标题，利用复制格式点选两下，可以套用到下方所有标题。取消复制格式，再点选一次，选取下方的明细，点选两下复制格式即可套用。取消复制格式，只要再点选一下复制格式符号，所有格式都套用上去了。再来就是利用 Tab 键执行定位点位置，可以把亲子系列这个文章往下拖移，那你可以点选上方的段落，利用 Ctrl 加 Enter 键换页符号，可以把它移到下一页去，这样子比较整齐一点。